最后呢，要跟老师分享一下，就是这个 ActivePrinter。事实上 ，ActivePrinter 这套软体，它也是一套什么数位教材制作软体。它，我如果没有记错，好像是澳洲的吧？如果买的话是10000多块，但是呢，我们没有用到它的那些功能。而且这套软体有一个比较不一样。首先，第一个就是影片简介功能，它是完全免费，没有任何附水印。好，那第二个，一般软体会有所谓的试用期。比如说30天，对不对？或者功能限制嘛，它也都没有，它没有使用时间的限制，那么功能它也没有限制哪一个功能不能用，那你说它这样就不用卖啦、啊？有一个差别，如果你有用到付费的功能，输出的时候它会有浮水印，也就是说那个功能你是可以正常使用的，它不会限制你说、啊、你不是付费的使用者，连用都不能用。好，但是你有用到付费功能，它输出，不管是输出成教材、网页，好，但是影片是完全都没有，就完全都免费这样子，哎，就是差在这里，也没有使用时间的限制，所以其实老师也可以做参考，因为在国内一般数位教材用最多的，应该叫做 Evercamp、PowerCamp 嘛，好，这是一个很不错，因为也是我们国内的厂商，哎，做得很不错，但是这一套也很好，好，那我们就等一下一起来试看那。这套软体老师可以说不用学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有一套软体你从小用到大的，叫做微软的 PowerPoint， 它的剪接方式就跟 PowerPoint 一样，所以你只是用 PowerPoint 的方式来剪接影片而已。而且呢，您可以把你的简报汇进来。对，所以说我可以怎么样？今天刚刚那边录一下，对不对？录一片，那我们 OBS 我会比较建议老师就是录一段一段就好了。你不要说整堂课都用那个做，那你会很累，因为他没有暂停啊，他就是有录，然后停，你 NG， 你是不是要再去找，很麻烦，所以我们就像摩克斯一样，就一小段一小段。那你录好之后呢，我就进到这里面来，你要搭配简报，我就在简报放进去，你要讲解，我就放讲解的影片，最后输出也是一段影片啊，也是 OK 哈，这也是一个蛮不错的方式。那我们马上就来试看看、哦、您进到这边之后呢，因为进来都是中文，您可以看到它是不是有很多范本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挑其中的，要用空白的也都没关系、啊、那我就先挑一个进来，好，按下去，他就问你要什么样的内容，事实上他也可以录影哦。老实讲他也有什么功能你知道吗？蓝绿幕续备的功能，只是那是属于付费的，所以你变输出的时候你就会有那个浮水印嘛，所以我利用 OBS先来帮我做这一段，好，好，那我现在呢就直接用空白的就好了，好，按下去。各位老师有没有觉得有点熟悉的感觉？我再多开几张，突然豁然开朗，原来可以直接下课了，有没有？这样了解的哈，好，所以你有一个片头，你可以放进来。那如果说，哎，像我刚刚的话，不是有那个简报吗？对不对？简报我拿这个我就直接抓下来也可以啊，我就变成 PPT 啊，放进来啊，哎，比如说，因为我电脑不好意思啊，我现在电脑都没有用微软的 Office， 所以好，我就把 PPT 先把它叫进来。怎么汇进来？您从上面这边吼、哦，上面这里幻灯片新增幻灯片来看一下，幻灯片旁边有一个三角形，有没有？按一下新增幻灯片，往下有没有从 PowerPoint？ 您就可以从 PowerPoint 这边把它叫进来，你就可以像这样子，哎，按一下去选择您的 PPT 的档案，不进来，因为我里面没有安装 PowerPoint， 所以只好割舍它了哈。来，没关系，那我们刚刚不是有录好影片了吗？我们就可以把影片丢进来哦，您看一下刚刚录好的影片在这里。事实上这个软体支援 FLV， 所以即使老师没有转成 MP4 也可以叫进去，哦，也可以叫进去。那我现在既然有转了，我就把它丢进去吧。好，丢进来，有没有？就丢到那个视窗里面去，这样有没有进来了？就丢到里面了。那您在下面这边有时间轴，下面有没有看到它的时间轴？好，那第一件事情，因为我刚录的时间其实有点长，所以它是不是时间轴会拉得比较长？那我这个地方我通常会做一件事情，
这下面就比较像在用那个叫什么威力导演，所以我会用这个，有没有？这里有时间轴的放大工具，我会把它用第一个，就是把那个影片整个缩到可视范围里面来，所以我按一下它，哎，这样有没有都在里面的？好，那你要去决定我要剪接哪些范围，还少一个东西，少那根指标。我们威力导演前面不是就会有根指标嘛？你要去决定哦。那所以说，在这边，请您在这个时间轴这里，这一条时间轴任一个位置点一下，那一根时间轴就会跑出来。好，您看一下哦，点一下有没有跑出来了？哎，老师需要拿教鞭看得比较清楚吗？我也有教鞭。好，那你这个呢？您有看到它左右两边是有这个？一个橘色一个绿色，那就给您选范围用的。比如说我们刚刚一开始录的时候，前面不是有那个回文吗？我就把这一段拉开，拉开，有没有拉到多录的，我就把它收起来。好，到这边我要了，好，我就选好了。接着呢，您看一下，当你把这个范围选好之后，你会发现上面的选单有没有一个垃圾桶，这里就可以把这个范围剪掉了，按下去，这样子就不见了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所以后面的也是一样。不会不会不会，剪接，因为我们现在都数位剪接，所以你的档案都是在的，嘿，都是在的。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这边声音的部分，声音的部分，如果说您像这样，哎，感觉起来好像比较小声哦，怎么办？右上角这里。这里我稍微拉开一点，有没有一个声音喇叭在这边，您就可以按一下自己调整它的音量，嘿，调整它。当然我们还是必须强调，就是如果你真的录得太小声，你放大很大，您的噪音那个杂音也会变得很大，好，就会嘶嘶嘶嘶会有那种声音会比较明显，所以还是不适合放大太大了。那放完了之后它的音量就会自动升高了，好，就会自动升高。所以您可以发现这样有没有比较简单？当然你要叠其他的内容也可以哦，因为它这里也有图层的概念，这里也有图层的概念，所以您可以把其他的影片啊或者图片啊叠在上面也都 OK。 那怎么样调整播放的顺序？老师 PowerPoint 没有人不会，对不对？所以按着往下，有没有？好，刚开始我讲什么内容，讲了这个是不是换影片？所以如果老师您有中间万一有一段没有录到怎么办？我们刚刚是把不要的剪掉，对不对？万一你有中间有一段，哎，糟糕，我就是有少录一段，那以往我们的经验你可能就是要整个重录，可是其实不用那么麻烦。你看哦，假设我以这一段影片来讲，我发现啊，糟糕，这里应该要插入一段的，那现在呢我就游标在这边，您看我后面这里，它后面还有这个地方，其实平常各位的不会，应该会一次就看到了，我这边比较远一点，您看这里有没有叫分割幻灯片，最后面那里有一个叫分割幻灯片，你看我把它按一下，您注意到我左手边有没有一分为二，所以中间少一段你应该知道放进来，对，再加进来就好了。用这样剪接有没有比较简单？没有想到 PowerPoint 剪接可以让我们比较顺畅，有没有？因为平常我们一般的剪接是都放在下面，就是即使你是一格一格的，可是这样感觉好像没像剪报这么顺畅。所以如果说您的影片要分段，这样也很方便啊。反正这边我就补充内容嘛，然后再放进来，讲完了再补充下一个，再继续下去，这样就好。好，所以这个是我们用这个 Etiquette 的使用上一个很方便的地方。这样老师有没有比较清楚？最后只剩储存跟输出而已。好，这一段我就先到这里。